我有一个庄家星星，那个今天啊、哦、要给大家测试弗雷姆的专属气流，账号好多天没有上来了，先给你们看一下文章试炼啊，这个幻境试炼我这关是打输了，62关就输了，那再打一次看一下是不是也是输，输的话我们去拿专属气，同时 PK 场我们也打一个对手，打不赢然后拿了专属气看能不能打赢了。好了，弗雷姆第一集238万，第二层灼伤上了，持续伤害也扣了，不过这个地方我们还没有放上乔泽，目前就是单人。哇，倒掉了，后面还有三只啊，这个胖子可以说打得非常痛啊，打得非常痛。胖子来了，第一列倒了，第二列倒一半，夜火弗雷姆370万，怎么突然要赢了？不会吧，再来。好，这波血有办法扣完吗？还有一口气，闪避闪掉了，哎呦，竟然赢了。那我们打到输的那一关好了，这一次就输了，这次输了、啊、下一关就输了，有没有？63关我们就快转好了，然后去 PK 场看一下，怕影片太长跳过啊，还是输了啊，确定是输了，找一个差不多的对手。华人目前是到了100万，然后攻击到了16万，棒球棍我们打这个好了，在前面吧，看看能不能打赢。棒球棍是吧，还有普洛斯，还有冒牌的 King。 好嘞，吹过去250万，普打王会不会倒下来呢？还没有，再上一层。不过这关卡狂人好像是带了乔泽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带了乔泽，给他狂打，还有一个晕眩，这棒子被晕起来了，哎呦，该不会又要赢了吧？不是吧，等一下看波大王哦，我们还有背心术士派。好，老款的 King 第一个版本的，完了之后波大王有多少伤害呢？波大王要来了，没有血了，这一次伤害还好，2700万，不过弗雷姆也出局了。好，就证明我们是目前是没有办法拿掉棒球棍跟布洛斯啊，这点是毫无疑问。然后在抽专属去之前呢，我们有收集这个卡片什么的，看一下战斗下装，哇，超级顶级啊，真的是一上来他知道我要退坑了，是不是就超级顶级都来了？这个也很顶级，只是上面那个跑歪了，不然10.5%呢。龙级防御没有用，还有一个5级随机印记宝箱，哇，来了炼狱印记，不怎么样。好嘞，那我们首先先来看一下专属武器的特效是长什么样子呢？这个星座也显现出来了，弗雷姆好像是火光更大了，不过最后面又有一个颜色的黑色白色为底色。哦，前面一开始的动画好像也有点不一样，中间红的泛红的地方区块也延伸了。好了，三个旋风斩，我们开始获得专属器，来看一下本期获得的什么材料呢？ OK， 夜火弗雷姆之魂，不过那个是上一个版本的，这个上一个版本的两个专属器碎片，两个专属武器碎片，这次每一个时间抽跟上一期都一样，他都会给你专属武器碎片碎片碎片，还有一个老款的夜火冷符。 OK， 那我们要准备迈入第70抽了，搞定应该是好了，把奖品都领一领。怪能核能任选箱这里我们先关起来，然后把专属武器给拿了，马上去强化现场。当前弗雷姆的攻击为16万6300，那强化以后它改变什么地方呢？原本是三年级900%50%，然后100%40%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强化三年级之后变成啊，变成1200%了，然后这个变成80%50%变80%100%60%，越来越强了。走，拿到了专属武器之后，我们先去找深海小胖子，看这一场战斗能不能再扳回一城，能不能打赢了呢？盾之试炼，63关是不是？好像是，忘掉了，没看清楚，不好意思。看一下弗雷姆专属器到底多强了，本来是打不赢的，那伤害直接突破了200万，变成400万，啊，这次都多了一倍的伤害。前面的胖子可能是要撑不住了，要倒下来了。我的天，持续伤害直接短一掉了。那后面这边也给你持续伤害，完了，这场战斗是完全 pass 过关了。毫无疑问啊，弗雷姆就是拿了之后，这个专属器肯定还是要拿的了。这个伤害比对一下就出来了，还是差了不少啊。再看一次，到了下一关，
夜火弗雷姆370万也是得端掉了，这个一定是端掉了，差了40几万，对吧？上一波这达400多，可是这个，哎呦，没有端掉，再给你上一下，没了，到后排了，入侵后排了，后排也端一下倒了，剩两只，这一场又赢了，直接就端完了，看到变强悍了。接下来我们到 PK 场走，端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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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端，装甲大猩猩之盔甲大猩猩。OK， 刚刚是打输，这一次带上专属武器，又搭配乔泽，这个波罗斯可能是插翅也难飞了。我是看来应该是要倒下来了。开局直接给你伺候了，马上伺候起来，变成600万，这棒球锅可能要飞了，连龙卷都飞了。不过天空王的晕眩没有能够造成晕眩，再给你再端一下。乔泽的魅力等一下就出来了，乔泽怪人化蹦一下，然后通地再给你晕一下，连蚊子都直接应声倒下了。难道这一场连波罗斯波大王也倒了，就剩下棒球棍了？本场战斗青铜组冠军获胜，倒下来了。这专属性拿了，马上就知道结果了。你打什么原子武士什么都不会再是我们的对手了，专属性就是这么厉害，没拿之前跟个乌龟一样，拿了之后马上就起飞了，欧洲扳机马上就飞起来了。原子武士破盾破掉了，乔泽也没了，不过这一次伤害也有了，很明显第一级就比之前还高了。原子武士还能够单吗？有不屈存在的原子武士，存在不屈的原子武士，原子武士又来了。弗雷姆这一波是吸收暂时闪掉了，闪光弗拉修完了之后，崩普老头给你补一点刀，剩下一口气，不屈也直接开了。原子武士直接倒掉了，本场战斗青铜组冠军再次获胜。哎呀喂呀，我们马上就翻身了，走，往前走，来看一下最高伤打多少。专属器的魅力果然在游戏中还是一直存在的，所以你要获得一火弗雷姆，还是得拿专属器啦。这直接达到1600万，我的天，没得看了，后面这个冒火三只一定要飞掉了，这肯定是100%飞。再给你补一下，两只也飞了，剩下无证骑士，这场战斗也不用看了。哇，可以说是非常的强啊！我们从原本的一直输输输输输，现在变成赢赢赢赢赢，目前可以说是、对手是非常少了，稍微卡了一下了，没有对手。这边有一个100万的，我们打一个厉害一点的，这个太强了，这太强了，5000万是没有办法。好了，先往前爬一阶，这边跳过，来看下一个对手是谁。哦，再看一次伤害好了，刚刚是1600万，看有没有办法打到1800万，这一次好像也有了。1540万，跟刚刚差不多。好嘞，有没有对手呢？360名钻石族，350名。哦，又看到一个800万的波罗斯，还有 King， 还有温德，我们就打这个800万的看看吧。开局我们还是没有问题，针对 King 有没有有效的办法攻击呢？喝住他的白内障。来了，又来了，夜火弗雷姆，杰诺斯，该到杰诺斯这一炮节没有。哇，他这简直是突然超车了，4700万给你伺候，还是倒了。这个就是弗雷姆的生存能力，跟前几期都一样。好，这次没有办法出招，很可惜。然后好了之后呢，不要一直逛这个地方，好吧，我们去别的地方逛逛。走，狂人去高高这个地方，然后关键试点，狂人看看等一下可不可以失败，好吧，我等一下回来，还有28次，我先自己刷一下，等一下回来。不对，我身上有不灭之盾可以开了，我们先给他重启一下，好不好？这个先打开来。不对不对，先打开，打开来，然后这里增加一点攻击，然后我们再回去 PK 场先揍刚刚那个对手。这不灭之盾开了嘛，对不对？激活了，应该是要变强了。激活，战力108万，漂亮啊！这个给他强化一下，强化强化强化。OK， 这个也给他强化一下，虽然是防御，走得不漂亮，这个强化一下。啊，怪人攻击，还有怪人的攻击生命，都给他强化一下。夜火弗雷姆武装系。然后来看一下夜火现在多少了，173000了，本来是16万多，现在变成173000了，越来越强了，800万是吧？再来一次，不行的话我们就要再堆速度了，这速度没办法上去啊，现在没上去啊，他加速了，他更快啊，他超前了、290万，该到杰诺斯还有珀洛斯，刚刚一炮就直接倒下来了，这次有不灭之盾还能不能够存活呢？3500万还是倒啊，这个不灭之盾没有办法锁定在业火上面，还是得倒下咯。好，那我们就维持原计划不变，再回去咯，等一下回来。
哦，这边又输了，这边目前暂时是输了，到了79关，再打一次，有的时候可能打一次又赢了，因为他这个有命中率的问题嘛，对不对？那个有闪避的问题。看一下啊、哦，通常六只是比较好打，不过这个对面的血条可能有点多了，所以这一波打过去，八万的伤害，第二下追击没有打出来，我可以确定了，他要怼两次，哎呦，要怼到三次哦，那完了，哎呦，应该是要打赢了，这四药全又不强。哦，他直接抽后排是不是？然后狂人就倒了，哦，可能是这样子。我的天，要抽眼睛了！我，还倒了，闪避的问题啊！所以这一关还是打得赢了，再打一波他就倒了嘛，对不对？他闪避的问题，要抽人家眼睛有什么办法？乱抽一通，那给他跳过就好，这可能会赢了。这眼睛又不是常常都抽到，都哎，射药拳他从今天开始，我们把射药拳升级为 S 级，是吧 ？S 级英雄了，越来越错越准了。哎呦喂啊，真的是越错越准了。我们要摆到前面去了。哎，不用啊，我们把乔治放上来应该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看一下，看差多少。啊、看一下，你再错，这错不了了。他可能错不动了。乔治来了，乔治来，我看他是错不了了，还想戳我们的眼睛，好大的胆子！多了一个乔治，这世界就变化了，变得可大了。还没有上来别的角色呢，这天空王都还没上来呢，谁说我们输了？哎呦，两次短两次就倒了，哇哇哇，过瘾啊，直接蹦一个4000万啊，哇马上起飞了，这个还是过瘾啊，这乔治来了就不一样了，你连后面都短完了。接下来这个关卡都好像有些是要回血的，背心尊者那一瞬间有没有一瞬间就爆完了，再给你一下，不愧是夜火啊！有巨石的朋友可能会喜欢这个角色，可是专属性你肯定要背着喽。321，短，哎，他、啊、怎么剩一只啊？恭喜背心黑洞能够成功的升级为 SR 英雄，是吧？乱七八糟，背心黑洞怎么还活着？啊，再看一次好了，再看一次也差不多。好，然后好了之后，狂人去提一点速度。然后我还有一件裤子嘛，我们裤子有升级了，再给他换一下，好不好？再来打架，打最后一场，短一下，这次血条又变更多了，短第二下又全部没了3490万，走。夜火弗雷姆，然后我们刚刚有打一个王牌的装备，就是这一件呐、啊，哇，厉害，这个真的是厉害，漂亮，梦幻，强悍。好，然后给他喂食一下，这个要给他喂食很多，给我吃，这里也吃一点，哇，只能喂三下，然后攻击力到186800，这个嘞，这个怎么办、啊？这不够啊，这狂人不够啊，现在速度不够啊，哇，这个很漂亮啊，你看欧洲的就是这样子漂亮哦，这还没打，这我在打，欧洲的是漂亮哦，79啊，我现在速度差一点，我想把它收下来。我看一下有没有速度装，这个没有，这都没有，真的没有，好吧，没有的话我们就打最后一场，然后我们换另外一个对手，这个没有缘了、啊，换另外一个，换另外一个，800万打不赢，我们换500万也可以，好，269万，爆山狗狗侠，这马上大显神威了，上次有的时候还输嘞，对不对？马上大显神威了，他这个是复活版本的、哦，之前我们是打输他哦，有些人可能有印象，我们应该是打输了。因为他有索尼克嘛，我记得嘛，还有狗狗侠，好，弄过去，再给他锤，夜火弗雷姆，这一次没有，下一次就有了，马上连环的乔泽来了，爆掉了，二郎也开不去了，这一掌是白打了，打在二郎上面完全是没有伤害，都已经爆成这个样子，不过也入侵到后排了，僵尸侠也倒了，狗狗侠也准备要喷了，二郎喷掉了，狗狗侠剩一口气，本场战斗获胜，哇，好快哦。乔泽的秒杀流果然跟别的角色是不一样的哦，又有一个送上门了，600万带着 King 啊，我们再打，好不好？最后一场战斗，这场可能是看起来没有赢，看起来是没有赢，实际上不知道，打了才知道。火拉修伤害也是有的，380万，疾风猛踢，哇，直接给晕起来了，不能动了，然后直接出局了，这个画面实在是太棒了，太美好了。没有办法打赢 ，OK， 再给你涂一下，
再给你个钟响，不过这个钟响有我们的贺主，好像没有想了那么多了。无管血的 King 又是一个晕眩，刚刚是人血，这个才是主体，所以弗雷姆这一场没有办法出招，还有没有办法闪避呢？没有办法，直接倒了，好可惜，速度不够，对吧？速度拉不上来。好了，那么今天测完这个专属武器，我相信大家应该是有目共睹了，对不对？这个专属武器，如果你要拿这个角色，可能是要抽了，还真的是蛮厉害的。好了，我们明天再见了，装甲星星，还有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拜拜，我是狂人，祝福大家一个美好的一天，再见。